变美，身体健康，平平安安，顺顺利利，幸福美满，开心快乐，漂亮青春，在最好的年纪做最好的自己，当然要记住孝顺叔叔阿姨，也希望你可以开开心心，哎，幸幸福福的成长，继续保持现在你最快乐的样子，保持你一份天真，永远快乐，永远那么单纯，永远那么漂亮，未来的每一天都像今天这样开心。当然了啊，个子不要再长高了，现在已经够高了，也祝你不要再长高了，希望大家可以知道你真实的身高其实并没有那么高，只是因为你的腿太长了。衷心的祝愿小童在今后的人生和艺术道路上一路顺风，创造出更多更生动性格更鲜明的艺术形象，坚持做好自己，更多更好的作品去回报喜欢你的人，好好练英语，还有动作吧也要学，要把自己自身的修养自身的学习做到底，事业做人都成功，要沿着这条正确的继续前进，做个好演员。预祝关晓彤20成都见面会取得圆满的成功。And I wish all of you a wonderful celebration today. 祝愿关晓彤，我们的漂亮的大闺女20周岁，生日快乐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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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生日快乐 ！Happy birthday， 关晓彤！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事业顺遂。你现在越发展越来越好，影的表现也非常好，也非常好，大家都很满意，所以你过生日呢，首先祝你生日快乐，越来越好，你是一个好孩子，我觉得没有任何问题，在剧组的合作表现职业道德表演方方面面，大家都没话说，路走得非常正，所以呢